小洛，麻烦你开车带我出去一趟。怎么了？我必须去找他。 念谦，你确定距离这么远，他会用走的回程一那儿吗？我估计是打车了吧。他不会，他脑筋迟钝。念谦，你别着急，这一带治安挺好的，应该不会有事。怪我没有照顾好他。你别这么想，你不是说过吗？这世上没谁非别人照顾不可。 吴烟不同。哎，那个是吴烟吗？看起来像。哎，真的是吴烟。你别叫了。 在后面跟着就行了。哦。远处有我像星星一样闪烁。只因我不懂表达自我，才让每段过往都迂回曲折。 太高了，要进去吗？ 回去吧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